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无罪谋杀》。安琪更加松弛，点点头，被丁乾带入到一种安宁的状态之中。你能不能告诉我，今天下午你在学校的时候，是谁把你带走的？一个男的，我要上厕所，他躲在厕所里。安琪有点紧张，还是说了出来。然后呢？他用一个带酒味的布捂住我的鼻子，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你醒过来是在哪儿？好像是在车里，我被绑住了，我想喊救命，想求他放了我，我嘴里堵着布，只能哭。安琪不自禁地流出眼泪来。郭蓉蓉忍不住问道，那个男的长什么样？多大年纪啊？我不知道，我没看见。他蒙着脸吗？不知道，我记不住了。怎么可能记不住？他绑架了你，就在你眼前，跟你在一起待了好几个小时，你应该对这个人有印象啊。我就是记不住了。安琪浑身哆嗦，情绪也开始变得不太稳定。丁乾能感觉到握在自己掌心的那只小手脉搏狂跳，变得冰凉。没关系没关系，记不住就算了。他阻止女孩强迫自己往那个男人身上想，然后他就把你拉到寺庙里了，是吗？我不知道是在哪儿，他把我扛到一个黑乎乎的屋子里，然后，女孩骤然呼吸急促，拼命地甩头，那恐怖的经历重新闯进脑海之中，让她难以承受。郭蓉蓉吓得不知所措，怎么办？我去喊医生吗？丁乾伸手抱住女孩的头，两手轻轻按摩，嘴中低语着，没事没事，放松，只是一个梦，都离你远去了。女孩慢慢又松弛下来。过了一会儿，丁乾又尝试着问道，那个人有对你说过什么吗？还是从始至终一句话都没说过？说过。说过什么？他说我是姚佳月。那你没告诉他你不是吗？我说了我叫安琪，我根本不认识姚佳月，他不信，他非说我就是姚佳月，他还说他一定要杀了姚佳月。丁乾没有再往下问，安慰了女孩一会儿，让她睡了，转身走出了急救室。郭蓉蓉还是有点不甘心，跟出来问道，这就问完了吗？可是我感觉他应该还知道很多东西啊。怎么样，有什么问题吗？杜志勋站在急救室的门外等着，看到他们俩出来就急忙问他们。丁乾把安琪回忆到绑架经过说了一遍，说他只能记住凶手是个男性，还有凶手说过的话，但是对他的长相没有印象。我觉得不可能完全记不住吧。郭蓉蓉说，安琪13岁也不是小孩了，应该有分辨能力。那个男的在绑架他，用车拉到庙里，不可能一点近距离接触都没有吧。哪怕那个男的戴着墨镜什么的，他也应该大致猜测他的年龄啊，至少可以描述一下凶手的轮廓吧，怎么可能一点印象都没有呢？这也并不奇怪，人在极度恐慌的时候，神经末梢的反应会比正常迟钝好几倍。安琪充其量只是一个小女孩，对突发情况没有任何应变能力，完全就把她吓傻了，大脑缺氧缺血，处于半休克状态。这个时候她即使看见凶手长相，她的脑子也根本没有任何的活动，完全属于睁眼瞎。我即使给她催眠，她也想不起来的。但不管怎么说，他至少还记住凶手对他说过什么，而且这一点
你们不觉得有点意思吗？你是说凶手叫他姚佳悦？杜志勋不太理解。是啊，他为什么管安琪叫姚佳悦呢？姚佳悦已经死了呀。会不会是凶手不知道姚佳悦死了？郭蓉蓉插嘴说，本来他是要抓姚佳悦，可是错把安琪当成姚佳悦了。这两个小女孩长得都挺漂亮的，脸型也有点像，有可能认错了。丁乾反问他，但是安琪三番五次告诉凶手自己不是姚佳悦，凶手为什么不听还固执己见呢？也许他就是固执吧。那么徐璐遇害又该如何解释？难道也是凶手认错了吗？凶手能潜伏在他家里把他绑架走，肯定早就把他的身份调查清楚了。而且你们仔细想想，凶手对待徐璐和安琪的手段几乎如出一辙。如果安琪不幸也遇害的话，我们会发现跟徐璐一样的尸体。我想假如我们不尽早抓住凶手，他还会对更多小女孩下手的。杜志勋思考着丁乾的话就说，凶手对徐璐和安琪用的都是巫术手段，拘魂术、五雷符和镇尸符都是对付鬼魂的。我在想有没有可能是凶手认为徐璐、安琪都是被鬼魂附体，而这个鬼魂就是姚佳悦，所以他才会对两个小女孩使用同样怪异的手段。他的想法与丁乾不谋而合。丁乾说，我也是这么想的，而且我觉得凶手产生这样的想法肯定是有所原因。不考虑巫术，我倒想到了一个医学上的解释。你是说他心理上有毛病？他的症状很像是 Frigley 妄想综合症，准确点说是一种精神疾病。这是什么病啊？也叫做双重错觉综合症，或者是替身综合症。患者在发病的时候会觉得周围很多人或者是某一类人都是同一个人伪装的，他们的目的就是想迫害自己，属于一种受迫害妄想症。郭蓉蓉好奇地问，可是不同人的外表、年龄、性别可能完全不一样啊，也让患者以为是同一个人吗？完全不受影响，在患者的感知上他们只不过是同一个人，可以随时改变自己的外表而已。最关键的是，患者偏执地相信这些伪装者唯一的目的就是迫害自己，甚至毁灭自己，因此他必须做出反抗。在这个案子里，徐璐和安琪这两个女孩在凶手眼里都是姚佳悦伪装的，他带着偏执狂的心态坚信这一点，但是他自己想不出合理的解释，能想到的可能只有鬼魂附体了。无罪谋杀 VIP 版本每天至少更新八集，好听的故事无需等待，直接在喜马拉雅 APP 搜索无罪谋杀 VIP 就可找到购买。有任何问题可以加本集标题我的微信咨询。感谢收听。